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本期视频是试玩《楼宇地下城：暗黑联盟》的一个掌机评测，然后下载的话我会放在评论区。试玩的话是一个中画质，基本上是稳定60帧的一个状态。游戏初始有4个任务可以选啊，我选了这个比较传奇的崔斯特，他在《楼宇地下城》规则的游戏中多次出现。我玩《博德之门》也是有崔斯特的。欧洲还有很多小说也是围绕崔斯特写的，比如说《暗黑精灵三部曲》。我这边会不断的更新学习版的游戏和一些掌机的使用技巧，喜欢的观众了可以一键三连关注我。Oh!
这边是没有打过，早知道补给一下了。谢谢大家收看。